我不是让女儿伤心，我是让她死心。你看那个刘嘉诚他父母啊，那么嚣张跋扈，那么霸道，那换谁谁受得了？哎，可是你也看到了，那嘉诚对咱们家映雪，那是真心真意的好。哎呀，是啊，我知道啊，可是老头啊。 那嘉诚啊，以后是要接管医院的。那映雪她以后她当不当那个护理部主任啊？只要她是跟嘉诚结婚，那她势必就要跟刘嘉诚的父母长期相处，对吧？啊，我真担心映雪她能不能待得下去。哎呀，所以啊，我左思右想啊，我觉得他们还是不能在一起。老伴儿啊。 映雪她好不容易遇上嘉诚，这样真心真意爱她，又能接受她一切的人，你这么做，哎呀，我这么做也是迫不得已呀。那女儿是我们自己的，那哪个做父母呢？啊，愿意把自己孩子的幸福往外推呀？哎呀，如今呢，我们看到映雪的幸福，那只是暂时的，她跟嘉诚父母相处的痛苦，那才是长期的呢。再说了。 这个映雪和小军的性格还不一样呢。那映雪呀，她就是逆来顺受型的。你说她像她这种性格，到了刘家，那还不得被嘉诚他妈欺负死啊？哎呀！哎。 大哥，宋江，我还以为是宋云呢。你怎么过来了？我今天下午和嘉佑去看了杨澜姐，结果我们夫妻回去倒是大吵了一架。你们因为杨澜吵架，什么原因啊？杨澜姐认为她能跟你离婚都是我害的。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她和我离婚。 那是因为他自己犯了错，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是啊，可是他就是怪我。他认为我……他认为怎么样不重要。重要的是，这件事情已经过去，而且现在我不想被提起，因为我听到以后心里会不舒服。所以，我想解开跟他的误会，也想消除我们之间的隔阂，这样对我和嘉佑的相处都有帮助。那你的意思是？ 所以我想，这件事就大哥出面最合适了。嘉诚，陈凯文，是你？ 在这儿，你好点了吗？我听说你差点流产了，谁告诉你的？那你就别管了，这肚子里的孩子。 我已经弄清楚了，不是你的，这怎么可能啊？这是真的，我这次受伤，被他们送进医院。 他们对我做了 DNA 的鉴定，证实这个孩子确实是嘉诚的。孩子是刘嘉诚的。嘉诚，陈凯文，我先有事，我先走。
杨澜，你居然和他纠缠不清！吕嘉诚，是你太过分了，好不好？我是基于朋友关系来探望杨澜的。陈可文，上次在火场里面，你差点害死映雪，是不是你设的陷阱？你哪只眼睛看见我抓张映雪了？啊？还是我逼你去救张映雪了？我现在不想跟你多废话，你让开！你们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别打了，你们别打了！杨澜是吗？你怎么能这么做？嘉诚，你为什么要打杨澜？为什么？你说话，说话呀你！妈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是一时失手，一时失手，嘉诚，这可关系到人命关天的大事儿啊！你凭这四个字你就滔滔的讲吗你？是啊，郑州，郑州，千万不要这样，你别着急啊，千万不要生气啊！女儿到底怎么回事？你说个屁！怎么回事？我女儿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是我不小心打到了杨澜的肚子。你说什么？你不小心打到杨澜的肚子？设备还有优秀的医生，所以我想杨澜姐她不会有事的。最好没事，不然刘嘉诚
救下，杨兰姐的命总算是保住了。那孩子呢？孩子，对了，孩子怎么样了？因为刚才情况实在是太紧急了，所以很抱歉，孩子没有保住。孩子没有保住，孩子真的没有保住。主任，你别难过，我们已经尽了全力把杨兰姐从鬼门关抢回来。至于孩子，我们真的很抱歉。不行，我要进去，我要找杨兰。主任，你现在不能进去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情况非常危急。主任，如果现在进去，杨兰姐看到你，如果情绪波动的话，恐怕会有生命危险。而且素云姐已经带她到了加护病房了。刘家家主，你是个杀人凶手！你害死你孩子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！你刘家家，你个混蛋！你不是偷袭，你混蛋！你应该打他一点，别打了，打不过，别打了！我们不要打了，求你了！现在大嫂能脱离危险，已经是万幸了。这么激动也解决不了任何问题呀！啊，冷静点啊！你说他害死的孩子，我的可怜的女儿，她现在不知道是死是活呀！站住！站住！妈，快快！妈，站住！站住！妈，站住！站住！喂，宁学姐，我是嘉佑。哎，嘉佑，怎么了？我想请你帮帮忙，去找我大哥聊聊。嘉诚怎么了？昨天我大哥一失手，把我大嫂的肚子给打了。他打杨兰的肚子了？那杨兰怎么样啊？反正打得不轻，反正现在是命是保住了，不过孩子没保住。那嘉诚怎么样了？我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这事儿发生以后，全家人都责备我大哥。我大嫂的妈妈对我大哥是又打又骂，我大哥一受了刺激就跑出医院了。我担心我哥出什么事儿，所以我想请你帮帮忙，找找他，安慰安慰他，好吗？好的，我知道了，嘉佑，我这就过去啊。谢谢了，姐姐。姐，哎呀，是嘉佑吗？你看我，光听着嘉诚的事儿，忘了让你跟嘉佑说两句，要不然我……哦，不用了，没事的。对了，出什么事了？嘉诚打了杨兰的肚子，她肚子里的孩子没了。这。嘉佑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到处找你呢。你干嘛这么看着我？你跟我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过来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你一个坐月子的人，不在家好好待着，半夜三更跑医院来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不是说杨兰姐对我怀恨在心吗？她说了我那么多乱七八糟的事情，你也让我给你个说明。那我想了半天，只有大哥能帮忙，才能解开杨兰姐的心结啊。是这样吗？
那我哥为什么把嫂子给打了呀？那我怎么知道呀？你可以去问大哥。你不知道？你不在现场吗？我刚走到门口，就听到杨兰姐的惨叫声。我再冲了进去，就看见大哥握着拳站在那儿。我后来看到杨兰姐流了很多血，我急忙去扶她，还让素云把她送到了手术室。我有什么地方做错了呀？发生太多事情了，太突然也太恐怖了。嘉佑，我觉得你最近的情绪一直不稳定，是不是你多想了呀？我怎么能不多想呢？大嫂现在还流产了，而且情况不稳定。如果说因为悲伤过度引发并发症的话，恐怕连命都保不住。嘉佑，那就是大嫂的命啊。大哥那边呢？我想你只要好好的安慰他，应该也就没事了。我已经叫应学姐去安慰大哥了。这个时候，能安慰大哥的只有应学姐了。嘉佑，你得去看看妈呀，妈现在这个时候最需要安慰了。怪不得妈最疼你啊！我是打心底的尊重妈，我从小就没有父母，所以我就把你妈当成我的亲妈一样。好，我这就回去看看妈。刘嘉诚，你自己出手将自己的孩子打掉，我看你会不会悔恨终生。你如何对刘家交代，你又如何对杨澜交代？这个副院长的位子你还坐得稳吗？杨澜，你想跟我争，现在你的孩子都没了，我看你这次怎么回到刘家，看你拿什么跟我争家产。素云姐，干嘛？我想辞职。你干得好好的，为什么要辞职啊？素云姐，你不觉得刘家这一家子的人都很恐怖吗？啊，先说我以前喜欢的刘家又好了，他口口声声说他多爱张小军，结果呢，说离婚就离婚了。那别人在了。哦。还有啊，接着呢是我们的主任刘嘉诚，他那么爱应学姐，可是爱应学姐跟我们杨兰姐肚子里面的孩子有什么关系啊？他竟然活生生的亲手把她肚子里面的，你让我讲完，不然我不舒服嘛。他竟然活生生把杨兰姐肚子里面的孩子给打死，你说这不狠吗？刘家这一家子的人是不是都很恐怖？我再留在这儿，搞不好我就被害死了。哎呀，请安静。请你安静一点好不好？你可是个专业的护士，你怎么会这么幼稚呢？他们之间是有问题，但是我绝对相信主任不会有意打杨兰姐的。哎呀，不管他是有意或是无意，毕竟他造成杨兰姐流产是事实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就是间接杀死自己孩子的凶手，凶手，凶手！院长好，院长夫人好。还没写完。金建国，你不用担心的，我们医院一定会用最好的设备、最好的医疗方案来救杨澜的。那有什么用啊？这肚子里孩子没了，这可怎么办？是啊，金建国，
其实杨澜的孩子没了，我们两口子也感到非常的心痛。可是，既然老天爷要收回这个孩子，那我们也只能认命了。什么叫只能认命了？我们家孩子平白无故怀了你们的孩子，又平白无故被你儿子打到流产啊，就认命了？难道就没有一点补偿吗？本娇，之前你还拿走了我们刘家的800万，我还没跟你算账。800万？我们兰儿要生下孩子，别说800万，8000万也有了，不是吗？你现在给我提什么800万？我跟你说，我们兰儿下辈子赡养费我还没问你要呢。你儿子刘嘉诚家暴，你知道不知道？我要去告诉你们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雪茹，头真疼，疼得好厉害。这，哎，亲家母，麻烦你在这照顾一下杨澜。素玉，安静。啊，你们两个人帮着照顾杨澜，如果有什么事儿，马上到办公室去叫我，啊。徐院长，走，去办公室。好好好，还给我来这一套！我来，你就安静一下吧。毕竟你女儿躺在这里，请你不要大声喧哗了，好吗？是啊，伯母，现在先等你女儿醒过来比较重要啊，冷静一点啊。真是的，我都看不下去了。醒了，哎，醒了。妈啊，是刘嘉诚打的你，你忘了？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呢？杨澜姐，你现在身体重要，其他的就等你身体好了再说吧。你是说？哎呀，哎呀，杨澜姐，实话告诉你好了，你流产了，孩子没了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要保住身体啊，千万别把命都赔进去，那不值得啊。你怎么了，兰儿？啊，你说话呀，兰儿，你别吓唬妈，你怎么了？杨澜姐，安静。现在赶快去拿镇静剂来啊，快去！好好好，伯母别着急。没事了，我的孩子没了，我的孩子没了，为什么呢？为什么我的孩子没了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我的孩子没了？为什么我的孩子没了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我的孩子没了？为什么我的孩子没了？妈妈在这儿，妈妈在这儿，为什么？别这样。为什么我的孩子没了？妈妈在这儿。你别这样。杨澜姐，妈妈在这儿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没事啊。都是那个刘嘉诚害的，看我找到他们怎么找到算账。是嘉诚，是嘉诚打我的。杨澜姐，你是说，主任真的打了你？可是什么？可是嘉诚，他不应该打到我的。我记得那时候，我记得好像有人在背后推了我。
有人推了你。谁推你啊？啊！是谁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，我只知道，我的肚子，我的肚子被嘉诚打到了，我肚子好痛，好像裂开了一样。我好像听到我的孩子他全身骨折的声音，我好像听到我的孩子，孩子他在跟我说：“妈妈，救我！妈救我！妈救我！妈救我！”别这样，妈救！别这样，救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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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妈在，不怕不怕，不怕不怕，有妈在。有我们在呢。王千灿，好好想一想，好好回忆一下，到底是谁推了啊？到底是谁推了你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兰儿，到底是谁啊？是谁啊？是主任为什么要出动他？他想打他，到底是谁呢？当时要打陈凯文，凯文，什么？陈凯文，他来这儿干什么？兰儿，他怎么来这里了？他是来看我的。嘉诚跟凯文，他们两个就在我面前打起来了，然后就有人从我背后推了我，然后我就扑到嘉诚面前，我就被他的拳头给砸到了。好了，是这个陈凯文混蛋，打我的时候趁机推了你一把。兰姐，可是你昏迷的时候，是刘主任和刘医师的太太宋香，他们紧急把你送到手术室的。宋香，那嘉诚呢？提那个刘嘉诚，这个刘嘉诚他不是人，他那个混蛋，他该遭天谴的呢。我要是见到他，我扒了他。那真是他把我女儿弄成这个样，他跑哪儿去了呢？这个刘嘉诚，我要是见到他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他这个混蛋。我们把兰姐好好休息一下吧。好了，乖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躺下来啊！我的孩子，孩子，好了，乖，不哭了啊！好了。嘉诚。嘉诚，嘉诚，我想，也只有你能找到我了。是佳悦告诉你的吧？再有打电话，他不放心你。让我过来找你。那你应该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吧？我知道了，我也很难过。人都说虎毒不食子，我却用自己的手打死自己的儿子，活活的活活扼杀了一条小生命，我有罪。你别这样，这只是个意外，虽然让你很痛苦很难过，也许这就是命。玉姐，我怎么说呢，我心里真的很难受。我该死，我该死，我该死！你别这样，你别这样，这只是意外，这只是个意外。我求求你，你别这样折磨自己好吗？我这样看到你，我心里很难受，我会觉得很愧疚。愧疚，玉姐，你为什么要愧疚啊？
如果那个时候我不离开你，等到杨澜醒过来再去照顾她，就不会发生这样的事了。不，这不关你的事。当然关我的事。你爸爸下人事任命，让我去当护理部的主任。我就算不是护理部的主任，我也是个医护人员，我本来就应该照顾他。他是你的救命恩人，他救了我心爱的人，我本来就应该照顾他，可我偏偏在那个时候，我……映雪，真的不关你的事，你不必自责的。我陪着你，我们一起去赎罪。映雪，你愿意陪着我？咱们不是说过要永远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吗？既然是这样，遇到任何困难都应该一起去面对。依雪，可是我妈的……别说了，我知道你妈妈对我没有什么好感，但是嘉诚，我要嫁的人是你，不是吗？谢谢你，依雪。好了，咱们别在这儿了。来，依雪，其实我在这想了很久，想好我以后的路该怎么走了。我不想当副院长了。不想当副院长了？那你想做什么呀？我以前和你说过，我喜欢艺术方面的事情。我想今后我会按照自己的喜欢去做事情。都好，只要你愿意，我永远支持你，陪着你。明雪，我觉得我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你知道吗？有你陪着，正好。什么？赔偿？我觉得这件事的确是我们家臣做的不对。对杨澜的身心和身体都造成了极大的打击，所以他们提出赔偿，我觉得这是合情合理的。你要赔多少？这个赔偿是我提出来的啊，这个数额多少啊？那也得你们商量商量是吧？让我说呀，让我说，这1000万不算少，5000万不算多，你们看着给吧。那你就把之前的800万先还清楚再说。什么？所有汇出去的票据和打在你账上的复印件都在我手里。800万可不是小数。哼，还有这之前的非法侵占罪，我还没有跟你算清楚。杨澜这些年嫁到我们家，转走了我们家多少资产，你不清楚吗？还有打在你账上的，哼！等我这一笔一笔的算出来，这何止800万？没有，你别胡说，根本就没有。哼，有没有？等我清理出来，不就知道了？然后我们再坐下来，谈谈你的赔偿问题。哎呀，珍珠啊！哎呀，再这么说，咱们也是老交情了。况且这两家一向和睦，当初你们学儒医院，好了，不要再给我谈当初了。当初还说借钱给我们学儒医院，可。
可你从我这拿走了多少好处，你不知道啊？哎，我说凤娇，你那恩情两个字，你是天天挂在你那嘴边的啊？好了好了，你们俩不要再吵了。未央太太，您应该知道，我们夫妻俩对杨澜一直像自己的亲女儿一样疼着。可是这次，的确是她做的不对。她有一个时间点，所以才造成今天这种局面。所以说啊，这个事情你就不要再拖了，好不好？我知道嘉诚为了杨澜的事，肯定十分后悔内疚。就算是不要赔偿，那我们杨澜为嘉诚做的还不够吗？为他打掉了孩子，还救了他一命。这一切啊，咱们通通就不追究了，行不行？我现在就希望杨澜能回到嘉诚身边。我说凤娇，这件事情你要多努力啊，毕竟杨澜和你合得来，是不是？不过那件事看得乖多了。哎，那他总比那张一雪强吧？喂，宋香，算你狠啊！你这是哪一出呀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完全听不懂。我是想明白了，我想了很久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杨澜肚子里的孩子不是我的？凯文啊，我可是坐在家里头的少奶奶，我怎么知道那个出墙的红杏怀的是谁的孩子？你一直在利用我。你利用我打掉杨澜肚子里的孩子，别打了！别打了！是又怎么样？难道我做的不对吗？你别忘了我们之前的约定。我要霸占整个刘家，还有他们的医院。所以我绝对不会让这个房子里有任何一个小孩出现。你未免太狠了吧？这句话应该是我对你说的吧？所谓无毒不丈夫。陈凯文，你之前的狠劲儿呢？好了好了好了，我说不过你。这次杨澜已经遭受了很大的打击了，我希望你以后不要再对付她了。杨澜现在是一个遍体鳞伤、一无是处的女人，她对我来说完全就不是我的对手。我都已经忽略她的存在了。倒是你，洪家的财产掌控得怎么样了？你不是说洪家的产业是我自己的事情，所以也不用你操心了。好，那么我问你件事儿，张小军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搞定？否则我告诉你啊，不能对付张小军。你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阻止刘嘉诚当上副院长。是啊，我是在想办法。行了，我不跟你多说了，我要带我儿子去晒晒太阳了，还要去医院做检查呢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向郭大哥请假，想去医院看杨澜姐，可是我却又不知不觉地走到了刘家的外面。张小军啊，张小军，你什么时候才能跳出感情的漩涡？今天天气挺好的。太太不是要派司机坐着去医院吗？先不着急，难得天气这么好，带宝宝出来晒晒太阳，对他的身体和皮肤都会很好的。嗯，我们先去公园走一走吧，然后再去医院。好。
成，你真的原谅过去我所做的那些事情吗？只想把你。